大家好，我是秦姐。咳嗽停不下来的家人们，可以按我们的咳嗽点，在我们食指和中指指缝对下来1寸。我们可以用圆珠笔或者用手指去按揉，每天去按揉3到5分钟。视频中按揉的工具，有需要的家人们可以去我的橱窗购买，2只手都要。还有一件事跟大家说一下，秦姐将在8月2号上午10点开播，在抖音开播，账号名称是乡村雪琴姐，找不到的家人们可以私信。点个爱心，加个关注吧。